循着民歌古丽塞蒂汉的足迹，我们穿越沙漠公路来到了和田。这首歌曲来源于昆仑山脚下的普鲁村，这里与西藏相连。夜晚我们听到了最原汁原味的古丽塞蒂汉。行走在火热的塔克拉玛干大沙漠，连续的穿行让我们忘记了时间，最终到达沙漠深处的村庄达里亚布依。这里的人被称为沙漠最后的守望者。而幸运的是，我们遇到了当地的传承人，听到了和田民歌《塞莱麦西莱普》。更幸运的是，我为这首民歌填写了歌词，并得到了当地人的认可与喜欢。和田以玉石闻名于世界，这里也是著名的地毯之乡与瓜果之乡。库尔班大叔骑毛驴上北京的故事在这里广为流传。来到了和田，如不品尝下当地的美食，一定会让你终身遗憾的。我是王江江，希望你们跟随我的脚步，了解一个真实的新疆。